好，我们去定位的这个错误呢。这个错误大家应该关注一个信息啊，就是大家看这个红色的这个修改密码应该成功是报错了，对吧？这个 expected 是0，对吧？因为我们这个地方写的这是 to be 是0，然后 received 是1005。1005这个我们也很熟悉，对吧？它像是我们的一个错误嘛。然后我们就看一下1005到底是什么，然后我们可以直接搜一下。您尚未登录，比如说它报的是你没有登录，对吧？那没有登录我们就看一下修改密码这个地方到底有没有登录。最后发现呢，这个地方确实是没有传 cookie 啊，所以我们把上面这个修改个人信息的这个 cookie 给它传过来。这个地方是写的时候一个手滑给忽略了这一行，然后我们得把这个 cookie 给传进去，然后才能修改密码，对吧？好，有时候需要根据错误信息去把这个错误给排查出来，找出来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再去来一遍，啊，就没有问题了，对吧？好，没有问题，就说明我们这个测试用例运行成功了。不光是我们这次的测试用例，包括我们上一次登录注册测试用例也没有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看一下代码改动，加了三个函数。好，那我们就把代码提一下。用户设置单元测试。好，我们把代码提交上去之后啊，稍等一下，我觉得网有点慢。这个时候本章内容就已经结束啊，所以说我们根据之前的流程，我们需要切换的 master 分支，然后我们需要拉一些 master 分支，就是我们先模拟一下，万一有人多人开发，有人往 master 分支上提东西，对吧？ OK， 然后我们在 master 下面 merge 一下这个 filter user setting。 好， merge 完之后我们就可以把 master 分支给它提上去。OK， 到这儿为止呢，我们这一章的代码就算是已经写完，并且已经结束。这里面就是我们所有的成果，对吧？好，做个总结吧。其实这一章我觉得除了那个上传图片那块之外，大部分都还是一个遵循我们之前的流程的一个体力活，就是主要是写代码，主要是把功能给实现。当然，实现的功能的过程呢，我们也是在一遍一遍反复的去理解我们的一些设计，对吧？所以说，我们看一下我们本章所做的事情。第一个就是页面，我们把这个页面给弄过来，并且把模板和路由给建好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开发接口，我们这儿有四个接口，比较麻烦的就是图片上传，然后还有修改信息、修改密码和退出登录。然后再后呢，就是单元测试。单元测试呢，我们是先把之前的单元测试跑一遍，然后呢，又把我们现在的单元测试呢写上。当时还发现出来一个错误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很快也解决了。OK， 那这章内容结束，那下章开始呢，我们就正式的进入这个微博相关的一些使用开发。我们下一章开始先把这个创建微博这个功能做出来。